你跟我玩真的，以后你不要跟我讲话。我今生今世都不会再谈恋爱了。收归收，你这样乱讲话，我一定会告你诽谤啊！近日有港媒爆料，周星驰旧爱宇文凤与富二代廖俊伦结婚，两人低调完成注册登记。据悉男方是某银行的三代后人，身价超过百亿。而被采访时，宇文凤表示什么都不想说，表现依旧我行我素。之前与星爷相恋十年，一直帮星爷管理财务，但两人分手后也因财务纠纷进行了长达近十年的官司，闹得不欢而散。不过两人的恋情早已是过眼云烟，我们只能默默祝福他们。我告诉你，沟女来计两个字而已，靓仔。Two.